第5段分解动作 ，Let's get loud。Pony 的动作是左脚弯蹲下去，右脚举起来。OK， 蹲举好，一起，1、2、3、4，可以4拍，手就是用力往下，做一个 snap 会比较有力气。1、2、3、4，然后指左边，右手指左边，左手指前面，这时候手放在耳朵后面，然后7、8 ，OK， 所以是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然后2、2、3、4的时候把左手压下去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。5、6的时候是先鞠躬，然后6的时候起来往前推一下，再起来，然后7、8，7、8之后就要跨步，跨步就是2步，1、2、3、4转一圈，然后5、6、7、8，之后就要动肩膀，同手同脚，1也是用一个 snap 会比较有力气。OK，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